在了吗？这了。之前就是因为睡不好，我俩差点离婚了。后面还是我日本的牙齿朋友啊给我推荐的这个，在国外人家这个早就流行了。之前什么喷的、贴的、鼻夹，还有又贵又占地儿的呼吸机啊，我都试过了。最后发现啊，真正好用的还得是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。我已经打卡了第29天了，睡眠助手是一点鼾声都没有记录到。其实打呼噜啊，就是当我们睡着了以后啊，这个舌头还有下颚往下沉，然后把这里给堵住了。戴上它呢，就是把这一块很好的给固定住，把这个给它抬起来，所以它压不住了，自然就通了。也就没有动静了。早起用完，把它往消毒舱里一放，既安全又卫生。刚收到的时候啊，这个牙胶它是平的，在开水里烫一下，是咬一个独属于你自己的牙膜，这样会更贴合，翻身睡觉都不会掉出来。刚开始的时候我也觉得它有点小贵，但是和去白房子配一个1000多比起来，那简直省太多了，还支持7天试用，而且啊，它还送了3对可替换的牙胶。你这样一套算下来能有好几年呢。其实打呼噜啊、噪音也都是小事儿，最主要的是对咱身体的伤害，可不能忽视啊。哇，真的不打呼了，我今晚可以不用分房睡了。我原本以为他打呼的时候，我买个耳塞塞一下耳朵就行了，没想到有一天晚上他突然这样子了，我就去查了一下嘛，原来是叫那个呼吸暂停，真的很危险。怪不得上综艺的时候他都会带着那个呼吸机，他就是通过把我们的牙齿给顶起来，然后让后面的舌根不要后坠，就可以扩开我们的呼吸道了，然后就不会打鼾了。这个不是最近才流行的，它在国外一直都很流行。它就叫那个口腔矫正，很多人打呼他都是专门用这个来顶住的。像手术还有呼吸机那些我都有了解过，但那些吧毕竟比较贵，而且也不方便。它这个牙膜是自己印上去的，而且还比较柔软。你刚开始戴第1天、第2天可能有点不适应，但是你戴久了之后是真的很香啊。反正你们真……哎，你戴了没？好，那你睡吧。这回不用分房睡了。之前因为他打呼嘛，我们前后花了好几千，什么闭口贴、呼吸面罩，连上千的呼吸机都用上了。最后发现还是根据呼噜原理设计的这个牙套好使。你看我老公已经打卡第20天了，就睡眠助手一点都没检测到。其实打呼就是下颚还有舌根睡着之后往下沉，就堵住的这个地方就变成呼噜声了嘛。你戴上之后，这个就很好的把这儿抬起来，不压到这里，通畅的就没声了嘛。这也是我日本做牙齿的朋友推荐的，它这个收到之后是这种平的，需要你放开水里面烫一下，然后拿出来做一个符合自己的牙套。只有这种1:1复刻出来的才会更贴合，不管你是睡觉翻身啊还是趴着睡，它都不会掉出来。就这么小小的一个，你就回老家或者带出去旅游都很方便。一开始我也觉得有点小贵嘛，但是现在收到手送了3对可以替换的牙胶，这一套下来可以用了2-3年，就算下来还是蛮划算的。就要打呼看起来没什么，但对身体是真的不好，与其分房睡，还不如给他用这个会更放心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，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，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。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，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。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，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
了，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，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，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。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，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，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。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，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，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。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。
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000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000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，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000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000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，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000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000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。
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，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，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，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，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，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。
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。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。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矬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。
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痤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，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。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痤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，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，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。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痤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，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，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。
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痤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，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就这个牙套拿到手千万别直接戴，一定要先放开水里面去泡个90秒，等这个胶泡软之后拿出来反复咬10几次开模定制。别看我现在每天睡觉都戴着这个呼噜牙套，真不是我讲究啊，以前我根本没把打呼噜当回事儿，觉得不影响睡觉就好了。直到前段时间我经常半夜被自己打呼噜震醒，人都是懵的，晚上根本休息不好，我才开始认真对待这事儿，发现严重，我们这儿可能会呼吸不顺，而且长期口呼吸，咱们也会越来越痤。就这个根据打呼噜原理设计的牙套，还是我一个朋友推荐给我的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担心这个有异物感，怕戴着睡不着觉就没买。后面陆陆续续花了1-2千块钱，买了其他很多防打呼噜的产品，结果全都交了智商税，我才把它买回来了。拿到手才发现它是需要自己去开模定制的，这样开模定制出来的牙套贴合度特别好，异物感也很小。刚开始戴第1天的时候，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，不太适应，但后面连续戴了2-3天之后就完全适应了。现在每天晚上都睡得很香啊，它就是靠物理的方式固定住咱们的下颚还有舌根，让咱们睡着之后这一块不会因为重力的原因往后沉，就压到我们原本这个位置的通道了。咱们这一块通畅了，呼噜声慢慢就没了。后面我去机构发现，这种牙套都是1-2千起步，而且它这个其实在国外也早就流行起来了，就100-200块钱一套，还送了咱们3个可以替换的牙胶。关键它有一点特别好，就是支持咱们去试用，不合适就可以直接退了。这套下来就够咱们用好几年了，是真的很香啊。